国医名师在医京城，欢迎您收看最新一期的记忆国医节目。小朋友啊，一到秋天，有的时候呢，有的小朋友这个肺啊，特别不好，对，容易咳嗽。您看有这么个词儿吗？叫做多事之秋。今天呢，我们也要跟大家说一个小朋友啊，这个小朋友啊，出生了2、3个月以后，就一直咳嗽啊，喘息不止哟，然后呢，直接就进了医院的 ICU。这么严重啊？这一住，你猜多长时间？那怎么 ICU 也得住个1星期？8个月啊！在这期间，我觉得大家可想而知啊，他的父母那真是以泪洗面呀，那着急了呀，脆弱的生命啊。所以呢，我们这个专门找到了一位当年给这个小朋友治病的主治大夫，是国家级的名老中医。哎呀，您要这么一说，我心里踏实了。您说是当年给治病，那证明现在这小朋友应该很健康了。没错，太好了，而且把他从这个非常危险的这个怎么说呢？边缘生死线上给他拉了回来。哎呦，这个名老中医呢，名字叫赵坤赵老师。哦，赵老师，咱们掌声欢迎吧。好，欢迎赵老师。赵坤，主任医师、教授，国家名老中医，从事儿科临床与教学工作40余年，擅长运用中医药治疗儿科呼吸系统疾病及疑难危重症，尤其在难治性哮喘、大叶性肺炎、闭塞性细支气管炎等领域提出创新性病理理论及治疗方案。咱们再次掌声欢迎赵坤赵老师啊！你好，你好。赵老师，你好，谢谢。那个赵老师，刚才我们说的这个孩子呀，情况听起来是特别的危急，严重。您能给我们讲讲当初他是到您那儿的时候，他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况？大概这个孩子呢，我接诊的时候就是他已经在医院住了有8个月了。这8个月就是出生2、3个月一次咳嗽喘息就住到病房里边，结果越喘越重，在病房里边就是按常规治疗，用安插锏缓解支气管的这种痉挛，然后呢用抗生素，还有激素。糖皮质激素，用来用去了，这个平喘的药都用了，但是这个患者呢，喘息没有平过，这8个月没有一天，就是不喘的。就是由于长期使用激素，它就出现了一种激素的副作用，像满月脸呐，就是水牛背啊这种情况。还有一种情况就是激素用的时间长了以后呢。他就出现精神呢，到夜晚就亢奋，到夜晚就亢奋，哭闹不止，也不得休息呀，不能休息，有时候就给他点安眠药，让他安静入睡。那么点小孩啊，所以呢，这时间长了以后呢，家长也很焦虑，哎呀，每天都是在门口，就像犯病了一样。他说呀，我精神已经控制不住了。后来有一个病号的家属，他说。你去找赵老师看看，结果他就挂了我的号，大概是在2016年的时间，他来找我看病。我一看这个孩子呀，真的是脸呢，吃激素吃了好大的脸，通红的。您说的那满月脸？满月脸。就是跟银盆似的，有点肿，是不是？满面都是通红的啊，吃激素那种亢奋的那种表现。红苹果一样啊。咱们看这个屏幕上也能看到一点端倪。是的。他那个脸这个这么大个儿。这个吃激素，成人是不是也会有这种？也会出现这种情况。您刚才还说了一个词儿叫水牛背，那水牛背上，因为他吃了激素以后哈，他的肌肉就重新分布了，不像我们这样子，他这个脸上呢就是看着很大，然后就是背部这个地方很厚，像个水牛背似的。这个我周围倒是也有，这个同事啊、同学呀，是吧？也是因为什么疾病？吃这个激素，确实是比以前可是胖了好多了。对，那这个小朋友可是对他来说可是弱小的这个小生命，因为他太小了，他才8个月呀，这个很难弄。那当时您给他判断，按照您这个中医的观点，他到底出现什么问题了？这个孩子呢，我看了以后呢，我也听诊以后，他2个肺的满肺的失落音和喘鸣音。确实喘的也不轻看了肺部 CT 了，其实问题不是很大就是喘，就是肺纹理增粗，没有像明显的实变了这些炎症的改变肾阴肾阳不足了，虚阳上犯了正常情况下，我们中医讲肾是主骨生髓通于脑，42变纳肺气
正常肺气是我要宣发要速降，但是他现在降不下来，虚阳上浮，浮到上面去了，肺气上逆了，所以他就咳喘不止。所以我就摸摸他的脉搏，摸摸他的脉搏，他的脉搏里啊，就是尺脉这个地方非常非常的弱，还有细数，比如说用激素时间长了，肾阴也亏虚了，肾阳也亏虚了，结果呢就是虚阳上浮去了。我们中医讲就是水寒不藏龙，就是龙雷之火上奔啊，就是气呢，正常肺是宣发的、速降的，现在不速降了，只往上走，肺气上逆了，我肾纳不住肺气了，所以它的根本原因现在是肾阳亏虚，肾阳不足了。闹半天是肾这出问题了啊！所以根据这种病人呢判断呢，我就说了，他是一个我们张仲景那个《伤寒论》里边的少阴病，比较典型还少阴病少阴病有感寒邪，所以我们《伤寒论》上有这样一句话，就是少阴病脉微细淡郁昧，就是没有精神头，到晚上的亢奋，他吃了激素嘛，像这种情况呢，我就给他补肾阳。用《伤寒论》里边的非常代表的一个方剂叫麻黄附子细辛汤。附子是温命门的，补肾阳的。补了肾阳以后呢，细辛呢是搜剔寒邪的，它能把肾经和肺经的寒邪给它去除掉，搜剔出来，然后启滴就是把这个肺窍给打开。然后呢再用点就是降气平喘的药。要补肾。还要生肾阳，还要纳肺气，既要用降肺气的药，又要用生阳气的药，还要补肾阳的药。用完以后再加一点像那慈丸、冬花呀、化痰的药，把里边就是肺里边的痰邪给它去除掉。包括一些地痰的药和化痰的药同时并用，降气的药和生阳的药同时并用，补气和降气同时使用，结果用完以后呢，这个病人当天晚上服了一副药，就平静了，就是安静了入睡了，没有再用安眠药，没有再哭闹，这样家长就感觉到，哎呀，这今天晚上能够睡上一觉，就是心里边就比较欣慰了啊。总共治疗3天，服药服了3天，喘息完全平下来。咱们来看一看刚才那个照片的右边啊，其实就是这个。他的这个前后的这个对比照，你看这右边这一张也是他见好，那个脸上那个满月脸，是不是下去点了？就下去了，明显的就没有了。那赵老师，像这个小朋友的这个情况，他后来又吃了您多长时间的药？大概就是给他，这也是他，你看多好，这是长大了，这是长大了，现在可能大概有10岁左右了，10岁左右，上小学。那以后了。因为类似治疗，我们要本着从根本上去治疗。因为治病必先求其本，是吧？从根本上治疗以后，这个孩子以后再发生疾病的几率就非常少了。这个赵老师有一个绝活，就是通过孩子这个咳嗽、喘息的声音，就可以判断这个孩子大概是一个什么样的问题。我听说今天现场还可以得见一下，有这么几段录音，咱一块儿听听吧。好嘞。然后完事儿了以后，然然你先说，我先看看怎么样。好，来听第一段。这家长听着急死了，是吧？但是您要让我听这声音啊，我就觉得他像是呛着了，或者是反正吃东西没注意。我听着呀，我觉得有点往里去，他好像不光完全是嗓子眼，他已经到这儿了。我觉得，我反而倒觉得他这个应该还没走得太深。赵老师评判一下。刚才这个声音呢，我听了，10有89是个肺炎。他咳嗽声音还是比较深的啊。你看我们一般是一个是咳嗽有上气道的问题，就是喉以上的这些问题。还有喉部这个地方，喉这个地方有喉炎的话，它会出现咳如犬吠一样，就是像狗叫的一样，空空的声音，那是个喉部出现痉挛了啊。他刚才这个声音痰也很多，是在从肺里边出来了。这个孩子如果用听诊器听，10有89是个肺炎，室络音，肺炎的可能性占80%、90%。所以你看，另外这个声音呢，又觉得那个痰哈比较像咳如水击声，好像是感受风寒邪气所引起的。它的痰应该是就是有点稀薄，已经开始
往那种比较粘稠的方向去发展了，就是寒邪往里去传变，变成逐渐化成热邪。咱们刚才听了第一段录音，再来听第二段。第二段。我听着比刚才第一段还重。肺炎，这肯定是肺炎。真的假的？赵老师，这个第二个跟第一个有什么区别？这个是在气管和肺之间的这个声音，大概哈，因为我们这样判断呢，就是还要结合着我们听诊一起哈，这样子更加准确。它只是其中的一个特征，是吧？对，我们要根据它的症状、伴随症状、全身症状，还有它的体征，我们综合去判断。但听这个声音呢，它在气管和肺之间，这个时候呢，咳嗽的声音哈。就是那个痰呢，就有点黏了，有点干了，有点化热了。所以在治疗的时候，你在选择用药上就不能选择，就是太过于寒性的那种药，这样不利于它病邪的去除。刚才咱们听了2段孩子的录音了哈，在接下来呢再听一段小孩的咳嗽声。这个声音呢，我听着有点吸溜鼻子，是吧？感冒了啊！我感觉是在这个上边啊。你说了也差不多哈。还行。这个听着比较表浅了，但是也因为孩子呀，他传变非常迅速。是。传变迅速，今天比方说上午他可能是个感冒，下午到晚上可能就成了肺炎。是。这个邪气可以往里边进，所以他这个咳嗽声音，很像一个就是刚刚开始感冒，感受了邪气。它部位稍微有点浅，不是很深。在这个阶段，你抓紧治疗，让它邪气从肌表而散，当天就解决问题了。如果进到肺里边，1天就解决不了问题了，是麻烦了就。所以得抓紧时间治。好，这个刚才这个印象大家应该很深啊，这个咳嗽的声音。再来听第4段。这个虽然有点浅表，但是它这个后来的这个回声啊，感觉有点哮喘了都。这个有点厉害。这个是个喉炎。喉炎。就是刚才我们说了，它有些咳如犬吠声，最后，出现那种鸡鸣样的回声，就是红了眼，就是喘不过来气儿，一下就是像刚才听到那个，好像是带后沟的，这是在喉这个地方，它并不在肺上。但是这个呢，在喉这个地方也很危险。如果喉头这个水肿痉挛，也能在瞬间把人憋死。我们像碰到这种情况，以前就是没有办法说赶快气管切开的都有啊。但这个现在了的，我们局部是立刻给他喷点激素，让他立刻缓解消肿，可以挽救生命，以挽救生命为主啊。再不行的时候，就是局部给药不行的时候，静脉给药，然后呢再想办法用中药给他用上去。这个明显的是个喉炎的一种咳嗽声音。好的，大家要记住这样的声音，尤其是家里有孩子的时候，他虽然这个表征啊不是听起来那么凶险啊，但是刚才经过赵老师这么一说，有生命危险，非常吓人啊！而且呢，他要及时的先给他拿住，是吧？所以接下来的时间呢，咱们一起去赵老师的这个诊室，一块看看他是怎么面对这些小病人的。好，我们那个去年就肺炎就是你在哪儿的？就郑州市区的。对，我们去年肺炎都已经看好了，换谁都不行。然后我就觉得不敢耽误。长达40余年的临床工作，为赵坤积累了大量的患者。早上一开诊，诊室外便人满为患，很多患者是从全国各地远道而来。如果是把晨咳的时候从6、7点钟咳挪到8点钟以后，但是感觉这是今天录的声音。黄鼻子、青鼻子，青鼻子要出9号，今天早上不是昨天晚上，昨天早上还没有山西青。哎呀，那肺炎。阳热体质还是多但是呢，也有那种先天发育的不足的，或者是前面经过那个一些治疗不得当，伤耗阳气的，伤耗阴血的也有。它是这样子，呼吸道它
这个体质这样子，它可以影响的就是很多疾病啊。但是我们一般来讲呢，就是中医讲究阴阳平衡。我体内有内热的时候，我在外边就容易感受外寒外来的邪气啊。所以中医不是讲嘛，肃然风疾风暴雨而不病者，盖无虚。我被这些风寒暑湿燥火能侵入我人体，就是我体内还是有问题了，体质或者虚或者有积热，这时候我容易感受外邪。右肺的中间有个小实变，右肺的下面也有个圆形的色条啊。秋天属于在五运六气里边，从这个它是那个秋天那个阳气是下降的，秋天开始有一种肃杀之气，阳气开始逐渐下沉，所以这个时候我们要注意养阳气，多运动，晒太阳，然后生活要规律，不要就是伤耗阴筋，因为秋天感邪，它容易感受燥邪。这种秋天的燥邪，它有温燥和凉燥两种。凉燥就是秋天本身就开始逐渐走凉了哈，但是也有的时候秋天应该寒的反而热了，这个时候也能感受温燥。所以这个时候要养阴运肺，清除燥邪，所以多吃点一些养阴运肺的一些食品呐，或者是水果呀，有时候我们说那个椰子呀、梨呀、百合呀这些养阴运肺的，可以适当调整，然后注意休息。应该是早睡早起，顺应四时阴阳气的变化，来调整自己的作息时间。这个说起来啊，儿童的这个呼吸系统的这个各种各样的疾病，应该说呢是一个整体，是吧，赵老师？对。这个你看啊，这个西医它是分得挺清楚，有这个鼻炎，有这个哮喘、气管炎，是吧？有气管炎，有咳嗽，那中医怎么看待孩子的这个整个的这个呼吸系统的这些问题？中医非常讲究整体观，一个疾病，比方说这个病人是个鼻炎，他这个鼻炎呢也可能会往里边进展，出现肺上的问题，甚至可以出现全身的问题。刚才我们举的第一个病例，他本身可能开始就是个肺炎，最后就出现全身的神经系统也有问题，狂躁不安等等哈，饮食也不行，脾胃也有问题啊。重点是就是说这些病，像那鼻炎、哮喘和气管炎、肺炎，它们有相同的地方，有不同的地方。相同的地方，它们都是呼吸系统的疾病。不同的地方，它们引起的原因是不一样的。你比方说过敏性鼻炎、哮喘，这两个病它都是因为过敏原因所引起的，属于一类的病。它属于同一个气道、同一种疾病，只是说我都是过敏原因引起的，我表现的位置不一样。有些人表现我就是在鼻腔呀、鼻塞呀、这个鼻子痒啊，或者没有嗅觉呀，这是这样的表现。另外一些人表现呢，他可能到下气道了，到肺上了，气管痉挛就出现咳嗽、哮喘的情况。那么至于这种过敏性的咳嗽和这个哮喘之间呢，它的区别在哪里？你说有些我们给他讲这个咳嗽判断是过敏性咳嗽，那么这个过敏性咳嗽和哮喘治疗相同的，病人都不理解。这俩就是不一样的病，我也不喘，为什么按相同的方法去治疗呢？实际上哈，这个过敏性的这种咳嗽也是气管痉挛，只是它痉挛的程度没有那么重。你比方说这个管径，比方说5个厘米吧，这打了比方哈，它仅仅缩小了1个厘米，还有4个厘米可以使用。这个时候它可能表现的仅仅是个咳嗽，而不是喘，没有剧烈反应。对，如果它痉挛的再狠呢，只剩下2个厘米了，这个时候大量的气流通过气道就比较困难，就出现喘了。所以它只是轻重不同而已，它是一个病。所以在治疗上，我们可以同一个气道，同一种治疗方法。其实这个很多人啊有这样的一个误区，就认为什么呢？就是这个你看咳嗽能治是吧？感冒也能治，但是啊，很多人认为哮喘是不能断根儿的。因为我在生活当中我也了解到有些人就是因为哮喘，没有那个他不是随身带一个那个应急的那喷雾啊，有的得好像也是激素，就因为这个啊，就因为这个，有的时候就失去生命了，甚至我们知道这样的事例案例很多。哮喘到底能不能断根儿？
在您看来，哮喘呢，它有个遗传背景，就是它是个多基因遗传疾病。那么多基因遗传疾病就是说，它必须在这种遗传背景的基础上，有感染的，就是感受了这种过敏源，不是感染哈，是感受了这种过敏源以后，激发它才能发生疾病。过敏源很多，所以有些人讲，除了水和盐，几乎所有的东西都能致敏。就是说吸入性的，我们吃的这些东西，皮肤接触的都可以引起过敏。所以查那个非常多，西医的那个变态反应科有的时候根本就查不过来。这个有的人一晒太阳打俩喷嚏，说这也是过敏啊。那有些是对冷空气了过敏，有些是对那些外边的粉尘的过敏。他可能就是打个喷嚏吸入了一点粉尘，引发了一些。那赵老师，您说的意思就是说，如果你有这样的这个哮喘的这样的一个基因携带，你就尽量就别出现在那个让你哮喘的那个位置。那这个是这样子的，这种很难避免，很难尘螨。对呀，我们不能不生活在就是空气当中、尘世当中。对，所以我们就是想着这个过敏性疾病怎么样去预防它。首先，我们得保证体内的这些免疫球蛋白呀，这个免疫系统呀，保持一种平稳的状态。所以我们在饮食上一定要注意，生活起居上一定要注意，情志上一定要注意。那么我们说的就是说，饮食上尽量避免吃那些添加剂太多的一些食品。因为这些食品添加剂有些像个植物激素一样，可以进到人体内，跟你竞争一些激素受体，使正常的激素不发挥作用。这是一种情况。另外呢，就是太紧张，情绪太紧张。每天压力太大也容易激发哮喘的发病。我们保持一个情绪的一种平稳，所以我们《黄帝内经》上就讲说，志亦和，就是我们心情很平和的时候，就是五脏不容易受邪，叫悔怒不起，五脏不受邪。那志亦不和的时候，我就容易急躁，我就容易发脾气，这个时候五脏就容易受邪。所以情志方面也很重要。另外呢，就是生活方式上起居要按正常的规律，早上阳气上升的时候早睡早起，晚上阳气下降的时候我们就要休息，有这样一种规律，顺应天时，顺应天时地利。赵老师呢有一个3期分治的这样的一个治疗方法，让赵老师呢给我们具体说一说什么叫3期分治。好，哮喘它有个发作期、缓解期和这个维持期有的哮喘发起来特急要命，所以这个阶段必须得紧急的去降逆平喘，化痰降逆平喘。到平稳期的时候健脾化痰，到平稳期的时候补肾纳肺气，让它身体达到一个逐渐平衡的状态。所以我们人中医是非常讲究这个养生在《黄帝内经》上就讲法于阴阳，合一术数。刚才你就说术和术，术就是讲了我们那时候道，那个术呢，技术的术，那个是讲了一种技巧方法，是法于阴阳，合一术数，起居有常，饮食有节，行劳而不倦，就是不让你自己就是过度疲劳，这样子才能保证我们身体处于一种平衡的一种状态。是。这个我们都知道，在肺部的这个疾病当中有一种叫大叶性肺炎。赵老师，您刚才说的那个3段分期的这样的一个方法，您治疗这种大叶性肺炎的时候，也是用的这样的一个观点吗？大叶性肺炎也需要3期分治，为什么呢？它有个急性期，一起病高烧不退，咳喘不止呀，胸疼胸闷，马上要死。这个时候你要清热解毒，以解毒化痰或者地痰为主，然后呢，第2阶段呢，它就开始出现那种，正气也有点衰了，邪气也有点衰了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既要扶正，又要去邪，这是第2个阶段。第3个阶段就出现那种恢复期，正气就是大衰，邪气也基本上去除干净了。这个时候我们叫以扶正为主，以补肾、补肺、健脾为主，其他呢根据他的情况去逐渐有痰的时候我们再化痰，如果遗留点小病灶的时候我们再活血破瘀。我们所说的大叶性肺炎就是这一个肺叶
或者是一个肺段以上的肺组织实变了，这叫大叶性肺炎。那么我们右肺有3个肺叶，10个肺段。左肺是2个肺叶，8个肺段，其中有1个肺段以上的肺部完全实变了，这就叫大叶性肺炎。那么在病理上的红色干扁期、灰色干扁期就是溶解期，是恢复期，这是病理上的。就说前期充血、水肿，啊，中间呢都开始化脓，到后来就开始坏死，最后开始逐渐基本的恢复。其实每个器官的这个大概的流程啊，咱们肯定记不住刚才赵老师说的这样的一个情况，有点专业哈。对，但是你看它跟这个胃的情况的那个进程有点像，它也是一步一步坏下去。对，咱们这样，为了加深大家的印象，也了解这个赵老师他的这个治病的一个方法。咱们先来看一个赵老师的一个病例啊。好，他呢有这个前后2张不同的这个 CT 的照片，都是关于大叶性肺炎的。咱们先来看第1张，这个治疗前后啊，这个治疗前是17年的2月3号，2个月以后吧，大概4月份又拍了一组。赵老师，您给我们讲讲这个 CT 的他一个大概的情况。这个孩子哈，是我治疗一个5岁的小男孩，当时呢他是因为高烧、咳嗽、胸疼住院了，拍了 CT 以后，整个的这个左肺哈，大部分都白了。我们为啥不说白肺？我们说这个肺哈，它实变的达到了肺的70%以上才叫白肺。其实它也是白肺，只是面积没有那么大。它整个左肺哈，上叶下叶4个肺叶那边2个肺叶，8个肺段。右肺的是3个肺叶，10个肺段。总共5个肺叶。5个肺叶啊。当时就想着用中药治哈，因为抱了一线希望就治。我们就按中医的扶正祛邪、脱毒透脓的这种方法去给他用药。脱毒透脓用了黄芪，用了鹿茸，然后再用了经纬、肺热清这中草药，给他用上以后，哎，他体温就这样慢慢稳定了。2个月以后复查，这个 CT 片子当时哈，我的印象太深了，把它往上一拍一放，一看呀，这个肺 CT 可以了。这个家长一看，呀，当时就忍不住一下就哭起来了，痛哭流涕哈。我说你别哭，我以为他听错了哈。我说你别哭，你这个肺是好了，没有说这个肺是加重了不能治了。他激动啊！他说呀，他说你不知道呀，那真是喜极而泣。说这2个月哈，我真的每天都是以泪洗面，从来都没有睡过安稳的觉。最后就是完全靠药物去治疗、去维持、去睡觉。所以今天一看到孩子的肺好了，不用切肺了。一下他泪就忍不住了，就一下就掉下来了。所以看到这种情况呢，我内心呢真的是，当时也很受感触。我觉得医生这个职业哈，他不仅仅是个医生，他不仅仅是要掌握一门技术，而最重要的是技术是一个方面，我们还要体谅患者的心情。所以医生最关注的是一种真善美。还有一位小患者情况呢，也是比刚才那个一点都不轻，还危急，更加的严重，而且这个高烧不退啊，遇到的这种烦难的情况也是，对赵老师来说，也是属于他这个小病人里比较严重的。他也有一个前后的 CT 的照片对比。这个患者也是我治疗的一个患者，也是治疗了2、3个月，一直体温不能稳定。他开始是个大叶性肺炎，最后就是肺中间就开始坏死，出现了空洞，这是个大的空洞。当时呢，这个空洞出现了以后呢，在医院看的时候，就建议像这种情况肯定是要做手术把它切掉。但是呢，有个情况还不能马上切，就是体温一直不稳定，不稳定说明它的感染还处于这种活动状态。所以他没有办法去把它先切掉，先到稳定体温，但是体温就稳定不了。后来他就来找我的时候，我们怎么能把这个体温稳定下来？当时我就想，这么长时间的用抗生素。抗生素是伤人体阳气的，激素也是耗伤人体的阳气的。它开始提供的是一种抗阳，抗阳是耗阴的，最终出现阴阳俱虚的。所以像这种病人呢，我就想了，一定得补阳气、补肾阴、补肾阳，然后再用点解毒的药才能起作用。所以这时候要补肾。所以这种病人，我给他用的鹿茸，用的九鱼肉，用点这种就是补肾养阴、补气、脱脓外出的这些药，然后再用点这种
解肺毒的药。这个病人经过几个就是1、2个月的治疗，空洞慢慢，就逐渐吸收了。就是有1个月的时候，就是那个空洞就小了一半啊，小了一半。当时外科医生一看，他说：“哎，那这种情况，那咱就不做手术，再观察，继续吧。”又观察了1个月，肺部完全恢复。您说他也出乎我的意料了。黑的那块属于就是空洞，里边全都是空气，没有了。肺没有了，没了啊，坏死了。那怎么能后来慢慢又有了呢？其他的都带上了，把这一块空洞吸收了。这个病人也是很出乎我的意料之中的哈。我就觉得这种恢复呀，真的想到中医哈，中医真的是博大精深。我觉得哈，我对这个中医的了解，我感觉到太浅。我还要每天在学习《黄帝内经》，学习《素问》，学习《灵枢》，不断的去看去学习，每天都会有不同的感触。这个大叶肺炎在您的这个治疗的核心思路，大概是一个什么样的？您帮我们总结一下，赵老师。一定把握3个阶段，前期一定要清热解毒。这个毒给它找出路，找什么出路呢？大热从大窍出。什么叫大窍呀？你看我们说7窍，眼耳口鼻舌，前后2阴是大窍，前后2阴这个窍是大窍，让它从大便排出来。肺郁大肠相表里，毒气从肺排出来，从大便里边排出来，然后呢从那个小便里边排出来，抓住这个时机。第1天、第2天非常关键。我就治疗这个大叶肺炎，我就发现烧了3天之上的，我再用中药，一般当天退不了体温，得2到3天。但是发烧1到2天的，用上中药以后，基本上当天都能把体温退下来。所以这个抓住这个时机，快速的用药，准确的用药非常关键。那么到中期了，就是热毒直盛，都出现化脓性改变了，这时候一定要解毒破瘀，才能去腐生新。那么到后期的时候，它容易引起后遗症，就是因为正气大亏大虚。这个时候一定要扶正祛邪，养阴补气养阴，把邪气从你往外透发出去。8点钟到昨天晚上11点，哎呀，就是一直烧痰，可分的透明痰，频率可高，1分钟1次，1分钟1次，有时候1分钟2次。我说昨天晚上从8点快9点到11点，一样咳了70多次。然后他说什么时间长？你在咱们的医院取的那个新贵平安合剂，咳了的时候你喝上，多晒太阳。新贵，我给你洗了就上去了。中医治疗感染性疾病都认为中医是慢郎中，其实我们治疗哮喘、治疗大叶性肺炎，你大叶性肺炎高烧不退，用上药一服，当天体温很快就退下来了。中医的优势就是辨证施治，根据每个人的个体化的治疗。现在西医也很强调个体化的治疗，其实中医一直都是个体化的治疗。你辨证施治本身，同样是一个肺炎，这个人得了肺炎，他是个实症；另外一个人得了肺炎，可能就是虚实夹杂症。他身体很虚，再得了肺炎，这个时候我们在治疗上既要针对他的实症，又要针对他的虚症，同时期用药，这样子可能就不太一样。我们咳嗽1、2天了，我们看我找了好多医生，治不住，就是那个药，就一副药下去就咳干净，就咳嗽声就干净了。就到现在我感觉控制得可好，我都不敢停药。我对中医这个事业很热爱，深受一些老前辈的他们的医德医术的影响。另外呢，孩子看这个儿童的病真的是看着他们很痛苦，不会表达，也牵动了千千万万那个家庭。有些因为一个孩子的有病，可能使这个家庭会破裂，所以我觉得应该做个好儿科医生，来帮助他们解决这些应该解决的问题。当然并不是说我内科、妇科、儿科都可以解决，只是我更加喜爱儿童，所以又选择了这个专业。其他的专业的他们也同样都是怀着一个大爱之心去做了。能治好是不是？说这么难看，自己给自己增加负担，何必呢？这要是在医生的手里可能都不是个啥大病。
是个小毛病，都是在医生手里不用紧张啊。实际上，我们医生在有条件的、有时间的许可下，尽量就是不仅要医病，而且要医心，使患者树立一种信心，不让他们焦虑。所以有一个很有名的人，他曾经说过，说了解一个患者比你的治疗还要重要。一个患者牵动了全家的那个心，所以我们要是能做到了，给他一些安抚的话，我觉得对治疗疾病是有帮助的。我们知道这个赵老师呢是中医世家，是您的这个家学渊源，就是在家里面就跟着自己的长辈们学医吗？一开始，这个学医呢，是开始的时候是耳濡目染，看到他们在行医的时候，怎么样去看哪些书，学哪些东西。当时没有上学的时候，对他的认识是很肤浅的。上了中医药大学了以后呢，再逐渐再反过头来再跟着老人去学习，就觉得中医的理论是这样子的，再逐渐去融会贯通。然后呢，举一反三这样子去慢慢去深刻的去理解这个东西啊。因为中医的理论，我觉得呀，它非常非常的深奥。就一句《内经》的话，我理解了几十年。那在您一路走来的这样的路途当中啊，有没有什么让您感同身受，或者让您至今说起来都难以忘怀的这样的一些记忆？其中有一个病例让我记忆犹新，那是我年轻的时候碰到了一个小孩，5、6岁的孩子，当时诊断是胆道蛔虫症。胆道蛔虫症疼呀，疼得不得了，疼起来大汗淋漓，面色苍白。在 B 超这个就是影像上看到，那蛔虫就钻到胆囊里边这个地方哈。哎呀，当时就觉得需要立刻手术啊。当时我在值夜班的时候就看到这个孩子呢，蛔虫呀乱窜，从口腔里边也跑出来有，从肛门里边也爬出来了有。哎呀，真的是有一次从这个口腔里边吐出来的时候，那个家长说：“快点，医生，你把我拽出来，帮助这个孩子。”这么严重啊！哎呀，您小时候吃过那宝塔糖吗？我倒没吃过，反正也吃过去蛔虫的药片啊。是。当时我也说实在，我也很害怕看见那个蛔虫哈，但是呢，顾不上了，只管把他给他揪出来。哎，就这样的一种病人，我请了我们当时的这个吕崇元老师来会诊，当时需要手术，他就说这个是典型的回绝症，就是《伤寒论》，就张仲景的《伤寒论》里边蛔虫就是回绝症，就是蛔虫引起的这种厥泥的一种病症，是寒热错杂、下虚上实、下寒上热一种疾病，用乌梅丸去治疗。乌梅丸加了什么？加了芒硝和带黄啊。乌梅丸发苦辛酸，连柏姜辛焦桂端，人参附子，就是同时用哈，就是治疗这个下虚上寒。回绝全就是治疗，就是这个方子哈，又苦又辛，就是辣的哈，哎呀，难吃的很啊。但是这个开完以后，马上给孩子就吃上以后，住院整个1个周，从这个孩子体内排出了72条蛔虫，哎呀，从此以后就好了，再做 B 超完全痊愈。哎呀，这个对我真的是感触太深了。他们怎么那么就是学术那么精湛呢？医术那么高，能把这些患者要上手术台的患者给他拉回来，重新吃中药，让他就这样恢复了。那一副药才花多少钱呢？几十块钱。哎呀，减少患者的痛苦，这个对我的影响太大了。这个时候我才重新再去读《伤寒论》，《伤寒论》《黄帝内经》，我们中医的4大经典，《伤寒内经》《难经》《伤寒论》。《神农本草经》4大经典。赵老师呢，给我们带来了这个很多的饮料。其实呢，它是一种代茶饮，是吧？对。实际上是对我们在秋天保护肺有很大帮助和作用的。这个赵老师，我看着颜色各不相同哈。是。您给我们介绍一下，这都是您学生亲手榨出来的汁儿，是吧？对。据我所知，这都是什么汁儿啊？其实这个呢，我们叫它叫五汁饮。五汁饮。五汁饮哈，这里边其实这个是个基本上甘蔗汁哈。其实五汁饮里边呢，它是个应该原来的应该是个芦根，鲜芦根饮。这个方子呢，出于清代温病大家吴居通的
温病调变里边，哎，它是专门用来养阴润肺、运燥的一种，秋天容易燥，去火也说是喝这个养阴清热嘛。但是芦根这东西不易得，是不是？鲜芦根不太好找，不太好找。以前嘛，那遍地都是。现在不太是长在水边上的吗？对对对，芦苇的那个根部。对对对，芦根，鲜芦根，它能清热、润肺啊。这以清热为主，这是啊。现在呢，用这个甘蔗汁来代替。哎，甘蔗汁代替。甘蔗了。这个是呢莲藕汁。莲藕哎，它有个养阴润肺的这样一种作用。水里面的东西一般都养阴。是。这是莲藕汁哈。这个是那个百合汁，鲜百合。哎呦。百合润肺养心，清热、清心火、安神，还疏解情绪。去热清心，养心肝神嘛啊。这个汁呢，这是个梨汁，大家都知道，梨汁，最能润肺清热。哎，秋梨膏嘛，有这一个药材。哎，这个是鼻涕汁儿。鲜鼻涕汁儿既能清热润肺，这个鼻涕还能化结石。哎，鲜的不要煮的，化结石也很好。这5样汁儿啊，您喝哪瓶？每个汁儿都听着那么诱人，都那么好喝。但是呢，这个5个汁儿它合在一起使用才有用，是吧？对，合在一起效果更好。那它比例是怎么安排呢？这个是个甘蔗汁哈，甘蔗汁少一点，它太甜了，太甜。调个味道就是身体太寒的人，你要注意，我阳气很虚，这个时候它清热嘛，润肺。哎，一般的来讲就是这个。稍微少一点，其实每一样倒一点，没有严格的比例也都挺好的。那咱们祝大家伙儿都能够身体健康。哎，尝一尝。不是很甜是吧？真好喝，喝着有点淡淡的牛奶的味儿啊。是的，不是吗？而且我这个可能是这个鼻涕和这个藕比较多，一股清香。所以要是简单便捷的。这个秋天大家能够润肺，有什么别的代茶饮的方子吗？就是体质不是太强哈，又怕那个体质有点寒，那种病人呢，那种人呢，就喝那个椰汁儿。喝椰汁儿也行啊。椰汁儿偏温的，养阴润肺也非常好。哎，这个天然的那种椰子汁儿，哎。那大家都买得起，对，没错，也都能比较易得，也容易得到。便利店现在就有卖的，很方便啊，很方便，口感也好啊，糖分含量也不是很高。是的，是的，4季都能吃，椰子汁，老少咸宜也。并且它不凉，它是温性的，你就凉着喝，它是温性的，它不伤胃也不伤肺。哎，好，那个非常。感谢赵老师光临我们的演播室啊！谢谢慈眉山木的赵老师啊，这个看到您这个很多的小患儿们，应该他们的病就有希望。没错，那个感谢电视机前的观众吧。今天这个代茶饮，隆重推荐给大家，味道特别好。对，那个还是得谢谢赵。好，谢谢赵老师啊，也祝大伙身体健康。欢迎您常来，欢迎您常来。